大家好，我是马龙飞。今天呢，我们来看一下咳嗽腰痛、腹股沟痛、后伸腰痛，还有一些男科问题，比如阳痿早泄和女性的盆腔炎，这些问题和哪块肌肉有关？那么提起这些问题呢，我们先来看一块肌肉，就是腰大肌。腰大肌呢，它位于腰椎的前面位于腰椎的前面，我们腹部的这一侧。它的起点呢，在我们起源于呢胸椎的第12胸椎及全部腰椎侧面的横突的根部。这是腰大肌，它的纤维走向呢是向外下方的。那么经过外下方呢，经过我们的腹股沟腹股沟韧带的深面，然后止于呢股骨的小粗隆它的止点在这个位置。那它的主要作用呢，第一个是使髋关节屈髋，这个是它的第一个动作使髋关节屈。然后呢，它就可以使我们上身的向侧面弯曲可以使上身的向侧面弯曲。这呢是腰大肌的两个作用。我们的腰大肌呢，它是很容易受到损伤的。通常呢，在我们没有思想准备的情况下，如果说突然做的某一个动作那就可以使呢腰大肌的肌纤维呢过度的收缩受力过大，所承受的力量呢过大，使身体的重心的偏移产生一些水肿渗出一系列软组织的损伤。然后第二个呢是身体的过度疲劳情绪紧张的情况下呢进行劳动或者运动也可以使腰大肌受到损伤。然后第三个呢，就是比如说我们抬重物的时候呢我们认为这个箱子是一个装满的但是呢实际这个箱子是空的你用力这么一拿，就可以有可能就是我们平时说的闪了腰的情况这个时候呢也容易造成腰大肌的损伤。那另外呢，如果说我们腰大肌损伤产生了一些无菌性的炎症，这些炎症呢会刺激我们的腹膜，使腹膜水肿，进而呢刺激肠道，它还会呢产生腹痛临床上呢又称为什么呢？又称为腰源性的腹痛，而且呢会引起腹泻。那甚至呢可以刺激盆腔，引起女性的妇科的盆腔炎。那有些男性患者呢，因为无菌性炎症刺激这个我们阴部的神经，而产生一些阳痿早泄它都和腰大肌的损伤是有关联的。那如果说腰部长期的处于半弯腰的状态半弯腰的状态呢，也是非常容易损伤我们的腰大肌。如果说腰部在全弯腰的状态下，这个时候呢，腰大肌反而是放松的。那么我们经常处于这个半弯腰的状态，你说弯它还不是很弯的时候呢，这个时候腰大肌也非常容易受损伤。腰大肌损伤之后呢，它主要有以下这么几个反应的情况第一个呢，腰大肌损伤呢，我们腰部是没有明确的压痛点的。那么部分患者呢，是你怎么样去检查呢？它是存在一个叩击痛就是你让他这样趴在床上，你让患者趴在床上，你攥着空拳，你去叩击他的腰部的话，会产生一个叩击痛。第二个呢，它腰大肌损伤具有早上起床的时候早上卧床的时候会疼痛加重，起床之后呢会缓解劳累之后会加重的这样的情况。我们咳嗽的时候腰会痛大便的时候使腹腔压力增大的时候，这个时候呢也会出现腰痛。很多腰大肌损伤呢，它还会导致膝关节痛是为什么呢？因为腰大肌它的一个止点，它是止于股骨的小转子是在里面，所以说呢劳损的时候呢，它的这个筋膜的粘连呢会传到我们的骨内收肌。那么骨内收肌的部分肌纤维呢，它是附着在我们膝关节的内侧的。所以说呢，它还会连带着膝关节的内侧痛。再有一点呢，就是之前说到的，我们腰大肌受损伤的时候呢，会导致一些腹痛腹泻以及阳痿早泄还有女性的慢性盆腔炎，这些都有可能。然后呢，我们腰大肌呢，我们看它是这种从我们的耻骨上缘过来的，所以说呢，它还会产生一些腹股沟痛也会引起腹股沟痛。最后一点呢，就是腰大肌损伤的时候呢，我们还会产生后伸腰，向后伸腰的时候会疼痛，或者说是呢半弯腰痛，或者是双手抱重物的时候，提重物的时候腰也会痛。刚才介绍的这些临床表现，如果说确定是腰大肌疼痛的话确定出是腰大肌受损伤的话，那么我们可以呢做以下手法进行去松解。那第一个呢，由于我们腰大肌是
它的指点止于股骨的这个小转子，也就是这个位置啊。那么所以说呢，我们可以松解它股骨小转子的这个位置。这个怎么样去做呢？你可以让它趴在床上，这样趴在床上。那么趴在床上之后呢，你可以把我们的这个用我们的手将它的大腿向外旋转，向外旋转之后，这个股骨小转子的这个位置呢，它就会露出来。可以用我们的肘用我们的肘关节去在股骨小转子的这个位置呢进行用肘压的一个方式用肘压的一个方式你可以一次呢压10下左右一次压10下左右，然后呢我们压个2组到3组，这样就可以。然后第二个呢，我们可以做正面。正面的时候呢，我们看它的肚脐我们这个肚脐以肚脐为中心大概旁开2到3指的这样一个区域旁开2到3指的这样一个区域，在这个区域呢，我们用手2个手叠加向下压到下面之后，然后就进行反复的横向的这样去拨横向的拨。这样横向的拨呢，你会感觉到你的手下会有一根像筋一样一根筋一样的东西呢，在你的手下来回波动。这个时候呢，它就是这个腰大肌，我们就松解到腰大肌了。它也注意一点呢，就是我们手一定要探到下边一定要压到最深处腹部的最深处，然后呢进行横向的波动，在这个位置呢进行横向的波动，也可以松解到我们的腰大肌。那好了，今天我们的课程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